节没还没还没还没好开始。我要念我们班的新同学班杰明玛丽。好。啊，来了，就是他。谁啊？班杰明玛丽。好。你是要讲给大家听吗？你要讲。我们班的新同学班杰明玛丽。在哪里啊？在这里。他要去哪里？他要去马国小。我们班转来了一位新同学，班杰明玛丽。他是什么动物？斑马。他长得和我们不一样，可是又好像一样，好特别哦，怪怪的。你本来是黑马还是白马？他一定跟我们很不一样。这是画上去的吗？哇，超酷的。哇，我们一起上课。要讲点东西吧。原来斑马是黑皮肤。我们一起学习，洗手很重要，请马豆豆和马安安来示范正确洗手。一，先淋湿双手，二，抹肥皂。我们一起唱歌，要唱这个。唱一句看看。可爱小马年纪小小，开开心心上学校。我们一起玩积木。一起看吗？木马游戏区是我们最喜欢的地方。校长好。马点点要小心哦。我们一起吃午餐，今天有我最爱吃的玉米。我们一起睡午觉。我们一起猜有马的成语和俚语。马走这里准没错。主人，你是我看过最帅的马。我第一，只能尽力了。我和我们无关。我们一起参加运动会。班杰明在这里拔河哦。好，班杰明加油，哥哥加油。我们一起户外教学。去哪里啊？海生馆。好，我们一起看表演。你又迟到了，慌张先生，别发火啊。我们一起装扮。怎么解啊？万圣节。好，不给糖就捣蛋。我们一起听故事。阿古丽大叫一声，没想到喷出大火。我们一起放学。班杰明是你的斑马线耶。我发现班杰明跟我们一样。不要唱吗？可以啊。左边瞧瞧，右边瞧瞧，风鬼风鬼好热闹。也会挖鼻孔。班杰明也不喜欢吃青椒，跟我一样。班杰明中午也睡不着。班杰明跟我一样缺两颗门牙。班杰明吃饭很快，大便也很快。班杰明也会感冒。班杰明也看太阳会打喷嚏。哈啾，我弟弟也会。班杰明也会生气。班杰明也会为犯规受处罚。班杰明输了会流眼泪，感动也会流眼泪。呜，我们输了，大
部分的时候，班杰明都超级开心。我还知道，班杰明跟马乐乐一样讲话小小声，这个要听吗？好啊，看你。我之前住在非洲的吉利马沙罗山旁边，我们班同学都是斑马，而且每一个斑马的斑纹都不一样。非洲，我看一下，非洲在哪里啊？我也好想去看看哦。你们在说什么？班杰明打喷嚏也很大声。哇，我以为只有我爸，只有我，只我以。哇，我以为只有我爸打喷嚏这么大声。班杰明也很怕打针，班杰明也很勇敢，一下子就好了。你很勇敢，嗯，班杰明记性很好。一号马小西，二号马小白，三号马小黑，四号马多多，五号马小皮，六号马丁，七号马点点，八号马小米，九号马小宝，十号马豆豆，十一号马呱呱，十二号班杰明玛丽，十六号马贝贝，十七号马琪琪，十八号马小丁，十九号马丁丁，二十号马乐乐，二十一号马佳佳，二十二号马宁宁，二十三号马朵朵，二十四号马安，二十五号马静静，二十六号马琪琪，二十七号尤尼寇尔。尤尼骷髅，尤尼骷髅，独角龙，对不对？嗯。班杰明也很搞笑又有礼貌。杨老师早安。班杰明也喜欢踩水坑。班杰明常弄标签，哔哔。班杰明也会脸红。班杰明，我好喜欢你哦。班杰明也会交叉跳绳。哇，你也会。班杰明的爸爸妈妈也很爱生气。班杰明把你的房间收拾干净，跟我一样。我的爸爸妈妈也很爱生气。马小黑又欺负弟弟。还有班杰明也喜欢爸爸要妈妈陪才睡得着。今天在学校怎么样？很好玩，大家都对我很好吧？你看，当个礼物。我们班转来一位新同学，他叫班杰明玛丽。原来班杰明玛丽跟我们都一样，耶、yeah! ！只是长得有点不一样。听说明天会转来一个新同学，真的吗？他长得有点不一样。大家好，我是 Unicro。大家好，我是 Unicor。这个样吗？好啊，唱一段吧，第一步就好。可爱小马念吉小小，可爱小马念吉小小，开开心心上学校。左边小桥，右边小桥，蹦鬼蹦鬼好热闹。拜拜，这个要念吗？念过了，刚刚没念过。拜拜。拜拜。